美国专家提议让日本获得核武器，美国会答应吗？日本野心暴露，中方频繁摊牌，中俄绝不答应，必须打服。敬请关注本期节目。近段时间，日本从反华幕后走到了前台，在东海、台海、南海等多个议题上，跟着美国对中国发难，竭力跟从美国的反华策略。而美国使尽贸易战、科技战等手段，都没能遏制中国。眼看中国快速崛起，美国和日本的心态都崩了。最近，美国专家提出一个极度危险的想法，为了压制中国，美日已经无所不用其极。近日，美国利益刊登了一名日裔美国专家卡尔米佐卡米的文章，迅速引发强烈争议。文章提到，日本会在危机中迅速制造核武器吗？如果让日本获得核力量，不仅能遏制中国，还能压制俄罗斯和东亚其他国家。他给出的原因是，日本已经是世界第3大经济体，应该要有与之匹配的核力量。而对于美国而言，让日本拥有核武器，那么还能帮助美国施压中俄，这对美国是件好事。众所周知，日本是唯一挨过核武器打击的国家，而出手的便是美国。如果让日本手握核武器，美国不怕日本报复吗？为了消除这个疑虑，这位专家特意强调，日本不需要3位一体核力量，日本不需要洲际弹道导弹的力量，只需要可以威胁中俄的中程弹道导弹就行。这样，日本既能威胁中俄，但不会威胁到美国。由于国土有限，日本更加偏向于发展空基和海基核平台，甚至大胆构想，日本需要建立一支拥有3支飞行中队的战略轰炸机部队，每个中队配置24架隐身轰炸机，那么72架隐身轰炸机足以对中俄施加足够压力。海基方面，日本需要至少5艘战略核潜艇。他还强调，日本不会率先对他国使用核武器。事实上，二战后日本并没有遭到历史清算，并且是唯一还在美化侵略罪行的国家。这些年，军国主义火苗又开始蹿起来了。日本更是炒作中国威胁，为自己军事扩张找借口，并利用中美博弈，让美国放松军事束缚。这个日裔美国作者仅说出如此胆大包天的提议，其实一定程度迎合了日本右翼想法。先不论美国允不允许，即使美国答应了，中国和俄罗斯以及东亚各国也必不会答应。对于美日勾结，此前中国就曾摊牌。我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表示，日本和美国两国对中国人民和世界人民是有欠账的。时隔几月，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今日再度警告，日本对中国人民负有历史罪责。日本要么想成为一个名词，就继续作吧。陆上施压行不通，又想从海上施压。印军称将进行向东政策，意欲何为？想要和中国作对，印度还够格吗？敬请关注本期内容，了解详情。随着时代的变迁，中国综合实力也不断扩张，引起世界各国的广泛关注。而美国也开始挑动越来越多的国家开始针对中国了。回顾往昔，可以发现印度这个国家一直以来都对中国似乎有着莫名的敌意，而现在美国正在处于对抗中国的关键时期，对印度也是不断拉拢，这正好给了印度一个有利的环境。他们似乎是在抱着一种侥幸心理，想在中美对抗时期跟着美国一起针对中国，从而在中国身上汲取一些利益。殊不知这样的想法太愚昧了。据环球时报相关消息报道，近日印度海军发言人马德瓦尔称，印度海军与越南海军联合在南海举行了军事演习，随后还将派出特遣队与美国、日本、澳大利亚等国家举行马拉巴尔海上军事演习。印度时报称，这样的军事演习将进一步加强日益增长的战略一致性，确保印太地区的自由、安全与稳定，并用来对抗中国在该地区日益扩张的军事行为。此外，在今后的几天，印度海军还将与菲律宾、新加坡等国家开展双边演习，以配合印度的向东政策。有相关分析人士认为，印度如今跟着美国的脚步想针对中国，这样的想法其实极其愚昧。他们觉得现在有美国作为依靠，就可以跟中国抗衡，但殊不知美国的陷阱其实并没有那么浅。从近期美国的一些举动可以分析，若中国真被惹怒了，美国很可能会以各种理由退缩，因为美国是一个以汲取利益为主要目的的国家，他们并不想参与战争，到最后剩下的就是和美国一起跟中国作对的国家来背锅了。那么，印度真有实力可以和中国作对吗？或许以下3点优势足以证明中国是其惹不起的。如今中国军事实力可以说是已经发展得非常强悍了，就单单这一优势来讲，以印度的能力是完全没有资格可以和中国抗衡。其次，中国的经济实力也是世界各国都有目共睹的。中国拥有庞大的贸易市场，如果印度真要和中国作对，形成对立局面的话，那将对印度的经济产生重大的影响。再者，中国在国际上的影响力越来越大，跟俄罗斯、巴基斯坦、缅甸、老挝等国家都建立了友好的关系，所以如果印度想和中国作对，可能给自己带来的伤害比收获的利益更大。
所以说，印度还是应该看清局势，不要掉入美国的陷阱。中国并不是印度能够惹得起的，如果惹翻了中国是不好收场的。要是印度还在指望美国能来救场，那就真的是愚蠢至极了。上任2周后，美国空军新部长叫嚣要使用超前技术让中国感到恐惧，这究竟会是什么吓人东西呢？敬请关注本节目，了解详情。据观察者网的消息称，弗兰克·肯德尔在上任美国空军部长2周后，就对美空军未来的方向做出改变。他表示，美国空军的目标应该是要发展并要使用超前技术，让中国感到恐惧。但是，空军是否能做到这一点，取决于国会是否同意退出过时的老飞机。除此之外，肯德尔还认为中国空军的现代化速度远远超过了预期，这意味着美国空军要做更多的工作。对于美国空军新部长的叫嚣，要是30年前，我们说不定还得当回事，毕竟那时候美国拿出来的超前技术是真的吓了中国一跳。在 M1A1 的120毫米重炮面前，就连 T72 的装甲都像是纸糊一样脆弱。数架阿帕奇武装直升机同时击毙了一个坦克团。在战火硝烟中，萨达姆老兵甚至没有看到美国大兵的脸，就被 MARS 火箭炮的子母弹炸成渣。而爱国者上演导弹打导弹，对于当时的中国来说，简直就是星际战争科幻电影里的场景。为此，自打那以后，中国就长期将美国列为学习的对象。曾经，美国宣称拥有任何武器，中国都是当真的，例如双脉冲推力空导弹，又或者是升阳比 2.0 的隐身战斗机等等。那时其实除了中国，所有国家都眼馋得很，可惜实力摆在那里。然而多少年过去了，蓦然回首，忽然发现美国人搞出来的大部分都是 PPT， 反倒中国认认真真的将其中不少武器列装到部队中了。不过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没什么好说的了。那这一次美国空军部长嘴里的超前技术会是什么吓人东西呢？要知道，如今美国在军事技术上能说完全领先中国的只有以下几个方面：其一，人工智能在军事技术领域的应用；其二，太空领域军事化的程度；其三，美国对第6代战机的研发进度。而且对于上述技术，中国虽然不会照搬美国的军事模式，但为了手上有牌可以打，在继续进行军事实践的同时，中国也正在学习俄罗斯运用电磁技术来约束美国。毕竟，对付人工智能技术最直接的方法是拥有强大的制电磁权。一旦拥有它，别说无人机之类的武器了，就连美国的卫星和信息传输都能有效克制，让美军建立在人工智能和信息传递方面的军事优势瞬间失去。要用超前技术让中国感到恐惧，就是一句空话。除非美军能搞出跨时代的武器，就比方说超时空要塞、合金装备、变形战斗机之类的科幻武器。组团闹南海，却只有印度头铁。美印分头行动，越南也要来了。公然下战书，解放军只剩最后一条路了。敬请关注本节目，了解详情。如今，在美国的教唆怂恿下，越来越多的国家开始闯入南海，展开军事挑衅。前段时间，英国航母伊丽莎白女王号就曾高调闯进该海域，来之前还放出狠话，要中国随时做好准备。就连德国也宣布将派出军舰来南海，一副要跟中国叫嚣到底的模样。可结果呢？解放军这都准备好了，英国航母一溜烟就跑了，不仅没有举行军演，也没有闯入南海岛礁12海里。至于德国军舰，不知道是有了英国的前车之鉴，还是别的原因，竟然放出善意，希望中国能够允许该军舰访问上海。拜登费尽心思与西方国家重新拉近关系，就是为了组团闹南海，结果一个两个的怂得比谁都快。当然也有某些国家不怕死的，就比如印度。根据最新消息显示，印度18日在南海与越南举行了一次海军联合军事演习。该国直接表明，这是印度军舰在南海持续部署的体现。在英德都吃瘪后，印度扛起了反华大旗，头戴有多铁。据悉，印度海军军舰于15日抵达了越南金兰湾，在第一时间内跟越南海军进行了港口阶段的军事演习以及其他专业互动。为了参加此次演习，印度海军派出了萨维杰号驱逐舰、克拉号护卫舰，加上卡德马特号和施瓦利克在内的共4艘军舰组成的海军特遣部队。这4艘军舰接下来还会参加8月26日至29日在关岛附近举行的2021年巴拉马尔联合军事演习。值得一提，届时演习会有包括印度、澳大利亚、日本以及美国共4国参加，唯独没有英德2国。是凑巧还是别有原因，就非常耐人寻味了。
但是印度如此紧密地展开军事活动，有分析看来，该国为了刷存在感的同时，也是全然没有把我国的警告放在眼里。解放军的忍耐也是有限度的，既然敢与越南在家门口下战书，不如就别走了。越南屡屡跟我国作对，简直就是养不熟的白眼狼。该国不会真以为自己能登上美国的战车吧？就在印度与越南一起叫嚣我国之际，美国副总统哈里斯对外宣布将于近日访问越南和新加坡。不少人表示，此举是为了证明美国没有离开这片地区。如果真是这样，哈里斯把手伸向中国后院，很可能就是在跟印度分开行动，准备对中国前后夹击。印美两国接连串门越南，并不是越南有多重要，而是该国紧挨着中国。说白了，越南不过是印美对付中国的炮灰，他们最终的目的是冲着中国来的，希望越南能早日清醒，而我国也是时候准备反击了。现在南海外敌越来越多，不再是能以对话解决的了。解放军现在只剩下一条路，除了胜利，已经无路可走。